琳娜、孙副官，麻烦你们了，忙了一宿，赶快去休息吧。你们先下去休息吧。是。云队长，对不起。这件事似乎不应该你来道歉吧？我现在终于明白了，冯文朗和黄云龙是要置你于死地，他们不达目的是绝对不会罢休的。是的，很高兴你能够认识到这一点。所以我决定与爸爸和奶奶谈谈，让你们住到其他地方去。这……你们别误会我的意思，我不是要赶你们走，而是要你们搬到另外一个住所，我陪你们住在那里，远离冯文朗和黄云龙。说实话，这也是我一直想要对你谈的。哦，在船上我就对你说过，想要在天津做个小买卖，安身立命，比如说开个汽车修理厂，或者经营个曲园书场子。不瞒你说，昨夜我们去天燕楼，就是为了看看书场的地点，了解了解生意的情况。放心吧，这件事我会全力以赴帮助你的。但这也不是一天两天的事情。然而，让你们搬离叶公馆才是当务之急，否则很难逃离冯文朗和黄云龙的毒手。所以我必须立刻找到另外一个地方，让你们住在那儿。我看这就不必了吧。冯文朗和黄云龙虽然处心积虑，但我们心底无私，谅他们也不能把我们怎么样。我越来越担心，这两个人为了达到目的而无所不用其极。哎，我就不明白了，他们为什么这么恨咱们呢？啊？不，他是恨我。我从前怎么没看出来，冯文朗竟然是这样的人？知人知面不知心啊！我看这件事以后，他们也会有所收敛。我们呢，在公馆再住些日子，只要盘到了合适的店面就离开。哦，还有一件事，跟叶师长那儿怎么交代？他一直想收下我们做卫队呢。我会让奶奶去跟他谈的。好，那就这样吧。哎呀，大哥，这俩人可不好惹。尤其是这黄云龙，手下好几百号特务，挨上他的那不是掉块肉，也得脱层皮呀。这样啊，你和老六约上河西警察局的冯局长，暗地里打听打听，问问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儿。再问问这叶洪开的卫队长跟天燕楼是嘛关系。大哥您放心，这事儿交给我们了。走。好。老伙计，叶琳娜担心你的安全，要让我们搬到别的地方去，这样盗取城防工事图可就更加困难了。我就是怕这个，才跟他说要再住一段，直到盘下店面。高杰，盗图纸的事情要抓紧，首先要搞清楚警报器的电路是哪一条。据我观察，孙副官是负责整个公馆保安的，他应该知道警报器的线路。孙副官很佩服你，跟我们的关系也很好，想问出究竟也并不困难。难的是怎么能够不动声色，既找到了警报器的那个线路，又能够不被他察觉。你这个问题不会是反问我的吧？你足智多谋嘛，出个主意。总之，意料之外，情理之中，啊？意料之外，情理之中。你这不跟没说一样吗？你就说说。我能给你的提示也就这么多了。都让我完成了，怎么叫交给你的任务？行了，我睡觉了，你呀慢慢想。不是，哎呦，这意料之外，情理之中。总共是64块8毛4。没错，雪琴姐，跟我算的一样。哎，雪琴姐，我发现你不知什么时候添了个毛病。什么毛病？
没事儿就爱往大门口看，从前可没这一号啊。你这个丫头，成天没个正经。我知道你在看什么。那你说说我在看什么？这算什么意思？传信帽呀。什么传信帽啊？你呀，揣着明白装糊涂，云队长呗。哎呀，小声点，傻丫头，别让你常副叔听到。嗨，常副叔又不在，怕什么呀？长官啊，眼下形势很紧，军统、中统、侦缉处到处抓人，蔡书记不方便露面，由我来与你接头。上次你托蔡书记打听的事已经有眉目了。什么事？在金刚桥附近找一家与袁文才和三合会有矛盾的曲园或书场子。对，找到了。找到了。金刚桥南马路口有一座书场子，生意很好，老板是夫妇2人。女的是天津最有名的古书艺人，男的原来是个少爷，后来把家产败光了，只剩下这么一座洋楼。因为他酷爱曲艺，就把洋楼改成了书场子，叫天燕楼。你怎么知道？我昨天还去了那里。距守卫金刚桥的敌人据点只有200多米，位置绝佳。一旦总攻开始，从那里发动突击，能达到进攻的最突然性。什么叫最突然性？由于攻击距离过短，敌人没有时间进行有效抵抗的准备，这可以令我们以最小的代价、最短的时间攻下据点，配合大部队攻占金刚桥。哦，是这样。听蔡书记说，你不仅是侦察员，还是东北野战军的战斗英雄。怎么，不像吗？真想能和你们驰骋在战场上，经历枪林弹雨、生死一线的场面。你一个女孩子怎么会喜欢枪林弹雨啊？别忘了，我是记者。哦，是这样。部队里也有战地记者，但都是男的。几年前，我曾跟组织上申请过，派我去前线，但蔡书记不同意。他说，这里才是我的战场。你们做地下工作的，虽然没有枪林弹雨，却时刻与死神擦肩而过，与我们同样危险。说着正经事儿，把话扯到别的地方去了。你继续说。天眼楼是个2层楼的书场，很讲究。后间有个4合院，应该是普通艺人和杂工们住的，便于小分队队员和武器的隐蔽。而且我观察到了，书场内有魔术和戏法表演，因此内部肯定有些机关暗道的设置，这对于我们的行动隐蔽性会更加有利。你能找到天眼楼，已经让我很吃惊了，竟然观察得这么仔细。总以为你们当兵的都是大老粗。但是你与众不同。美琪啊，昨天我们在天岩楼与袁文才的武一太五姑和手下的打手发生了冲突。是吗？自从昨天在警察局分手以后，云队长就再也没露过面，也不知道他怎么样了。哎呀，他能怎么样啊？他和五姑不是横吗？那些警察不是凶吗？最后怎么样？还不都在人家云队长手里？哎，雪琴姐，你说这云队长还真不是凡人啊！到警局的那位漂亮小姐说是什么师长的女儿，你想想，大官的女儿为了他，竟然大清早的起来跑到警察局捞人，这得什么交情啊？还有，你看看警察局从局长到警察那副孙子样，连大气儿都不敢出。还有那个混蛋警察胡班长，更是给撤了职，那叫一痛快。你能不能给我详细说说天燕楼与袁文才究竟有什么矛盾？
天焰楼的主人叫刘长福，曾经是个富家子弟，天生喜欢曲艺，后来是迷恋大鼓，到处拜师学艺，曾经拜过刘宝全、关学增等天津的古曲名伶。后来因为嗓子倒仓，唱不了大鼓，又拜名师韩一把学了三弦儿。据说此人在三弦上很有造诣，给很多大鼓的名家名流都伴奏过。唱大鼓的很多名家都是栾丝儿的捧起来的，因此大鼓这个行业很多情况下都是大角儿傍着栾丝儿的。什么叫栾丝儿的？这是河字门的黑话，栾丝儿的就是弹弦子的乐队。你怎么好像什么都懂啊？你知道我是天津人，在参加革命之前曾经混过帮会。我说呢，你对天津卫三教九流的事儿这么熟悉。哦，你继续说吧。后来刘长福又拜师学了相声，这一来二去，家底儿也操得差不多了。大约10年前，他盘下南马路的一家小公馆，改造成了现在的天焰楼，又请了京韵大鼓名家顾淑芬的徒弟梅雪琴来占场子，自己给他弹三弦伴奏。没想到不出3年，这梅雪琴还真被他捧出来了。后来2个人结了婚，共同经营这座天焰楼。我已经想到了，那他们和三合会又是怎么回事？据知情人透露，大约半年前，三合会会长、青帮流氓的大头子袁文才到天焰楼去听书，看上了梅雪琴的姿色，想要收她做姨太太。可是梅雪琴已经嫁人了，所以这件事情不能明目张胆地做。于是他就命人出高价，想买下天焰楼，其实就是为了这个梅雪琴。无耻！谁说不是？这个袁文才勾结国民党要员、特务警察，在河西区、租界区形成了一个势力圈子，把控着附近所有娱乐行业和黑道生意。此人骄奢淫逸、穷凶极恶、霸道之极。只要是他看上的东西，不管是人是物，还是地业房产，都会想尽办法搞到手。河西区和租界区的老百姓对三合会真是敢怒不敢言。我说呢，袁文才堂堂三合会会长、青帮大哥，为什么要对一个小小的书场花费这么大的力气？原来是为了女人。是的，半年之内，他曾几次派人与刘长福与梅雪琴接洽，想要买下天焰楼。刘长福惧怕三合会的势力，本想要答应，可没想到梅雪琴却是一个倔强的女人，断然地拒绝了袁文才的无理要求。由此激怒了袁文才，3年2头派人到书场闹事。明白了。昨天我遇到的就是派去捣乱砸场子的，目的就是为了要将天焰楼买下。我说那个五姑为什么口口声声要买下天焰楼，还写在打赌的文书里？是的。你提供的情报太好了，这正是我需要的。想好了怎么行动吗？我们同样需要天焰楼作为发动进攻的根据地。然而刚刚你说的很对，梅雪琴是个倔强的女人，她不把天焰楼卖给袁文才，当然也不会卖给我们。不光如此，还有三合会。我要拿下天焰楼的目的，不仅仅是作为突袭北马路口的根据地，还有最重要的一点，就是要借此与袁文才和三合会展开火并，彻底打垮他。是吗？你要与三合会火并？是的。可这是为什么？三合会的势力庞大，盘根错节，很难对付的。打不是目的，打是为了和，和是为了接近袁文才的把兄弟段志宏，盗取天津市的兵力部署图。可是这样做风险太大了。经过缜密的分析，我们认为这是唯一可行的办法。好吧，我相信你的判断。需要我做什么？目前我们首先要盗出叶洪开手中的城防工事图，但始终困扰我们的是藏在保险柜里的警报铃。我已经命令高进尽快找出警报系统的线路，以便我们行动。你要利用与叶琳娜的关系，配合高进完成这个任务。明白了。叶琳娜很喜欢你，她可是个很执着的人，你要想好怎么应付。这种事情又不像打仗侦察，真不知该怎么应付。你喜欢他吗？什么意思？如果你喜欢他，就应该告诉他吧。这种话怎么说得出口啊？而且我在执行任务，
弄出个人感情也不太合适吧？看起来你喜欢他。喜欢有什么用？总是没有结果。哦，我下车了，我要去一趟天焰楼。要我陪你去吗？也好。这位。三合会这些人啊，欺软怕硬，就会欺负咱们这些平头老百姓。总感觉他对什么都满不在乎的样子，无论遇到多大的困难，好像都跟他没关系一样。那天他和五姑赌手枪，我紧张的心都快跳到嗓子眼外面去了，可他还是那样，跟没事儿似的。哎呀，人家呀，那叫胸有成竹。我看云队长手上一定有门子，那个傻蛋何五姑让他给骗了。还记得他对你说的话吗？眼睛啊，是会被欺骗的。我从没见过像他这样的人。哎，我说雪琴姐，你不是看上云队长了？常福叔要是知道，可要气死了。你这死孩子，谁看上他了？有人吗？是他。哎，谁呀？云队长，真的是你啊！啊，是我。这位是？哦，这位是我的朋友美琪小姐，大公报的记者。你好，古树皇后梅雪琴，闻名不如见面。您见笑了。云队长，您可真是不经念的。刚刚我和雪琴姐还说起你呢。是吗？说我什么呢？雪琴姐呀，她……死丫头，别胡说八道，还不去沏茶？好，好，好，我这就去。啊，刘老板不在。他进货去了。哎呀，瞧我，云队长，美琪小姐，别站着，快里面请，快请坐。云叔叔，云叔叔，点心，快吃点心。啊，谢谢。谢谢。云叔叔，你太厉害了，4、5个大汉都进不了你的身。什么时候把你的绝活教教我吧？小宝，你也了不起啊！啊，小小的年纪，身手就这样了得。叔叔在你这个岁数的时候，还流鼻涕呢。哎，云队长，您读手枪的那手绝活，肯定是把枪里的子弹给卸下又装上了，只是手太快，别人根本看不出来。不瞒您说，我一直站在边上，就想看看到底是什么门子，可就是看不清楚。你有时间也教教我呗，教教我啊！去，你一个底座学什么手彩呀？我才是变戏法的，要教也得教我呀。云队长，你教教我吧。云队长，教我吧。教我吧。行了，你们这是办事会还是怎么着啊？人家云队长来肯定是有事的，让你们这鸡一嘴鸭一嘴的，还能说话吗？就是啊，人家云队长到咱家做客，雪琴姐还没说什么呢，你们都跟吃了蜜蜂屎似的。干嘛？有话也得让雪琴姐说呀。你还不如他们呢，满嘴没句正经话。没关系，这说明大家伙喜欢我们啊。云队长不管到哪儿都特别受欢迎，尤其是什么？尤其是受女孩子的欢迎。云队长，您拔刀相助，仗义出手，救了我，救了天焰楼，我们感谢您的大恩大德。哎呀，不用谢，你们也帮了我大忙啊，我还要谢谢你们。哎，那点小事儿算什么帮忙啊？都是应该的。您快请坐啊。好。云队长，我们正发愁找不到您，无法表达我们的感激之情。我们正说着呢，没想到您就来了。好，我是来看看三合会是不是又来找你们麻烦了。这2天书场很平静，看起来那些流氓被你的气势所震慑，所以不敢再来了。这些人恐怕不会那么容易善罢甘休。那他们还要怎么样啊？
三合会为什么要强买你们的书场？这件事说起来有些难以启齿，但您是我的救命恩人，既然问起来，我不能隐瞒。三合会表面上说是看上了天燕楼的位置，想要买下来，想扩建更大的书场。可实际上是袁文才看上了雪琴姐。你们只想卖掉书场吗？梅琪小姐，天燕楼不光是我和我丈夫2个人的，这也是大红、二奎、小宝、小桃红的，是属于天燕楼所有的人，是大伙儿的家，是我们安身立命的家呀！我怎么能够轻易把它卖出去呢？如果三合会袁文才不肯善罢甘休，再来找事，你们要怎么应付？我绝不会妥协，更不会把书场卖给这些流氓。对，不卖给他们怎么样？难道他们还敢杀人？对呀，大不了跟他们干。小宝说的对，跟他们干。对，他们要是再来找事儿，老娘来个大变活人，把他们都给变没了。你们不畏强暴，想要保卫自己的家，非常值得敬佩。但你们一定要做好最坏的打算。最坏的打算？像袁文才这样的黑帮把头，不达目的是绝不会罢休的。前2天他们在天燕楼栽了个大跟头，你们想想，他会咽下这口气吗？那他们还想怎么样？这些人的手段我了解，血腥残忍，绝不像你们想象的，只是砸砸场子、闹闹事儿那么简单。哼，我就不相信他们还真敢杀人。这是完全有可能的。还记得那天晚上何五姑那副杀气腾腾的样子吗？云队长，三合会虽然凶狠霸道，恐怕还不至于为了一个书场杀人放火吧？多少年了，我们在这1亩3分地上讨生活，也从没遇到过这种事情呀。那是因为出了这种事情，也不会让你知道。因此，如果你们想保住自己的家园，保住天燕楼不落入三合会手中，就必须要做好准备，全力以赴与三合会进行斗争。我们就这么几个人，怎么斗啊？那天夜里，我们也只有这几个人，还不是把他们斗败了？那是因为有你，要是没有你，天燕楼早就被砸成破烂市了。于叔叔，如果你能帮助我们，那我们就谁都不怕了。有云队长帮忙，三合会就算再凶，咱也不怕他。对，不怕他。今天我来就是想告诉你们，只要需要，我随时可以帮助你们。谢谢你，云队长。上次已经太麻烦你们了，我也不能再要求你什么。刚才孩子们说的都是些不着边界的气话。您看看我们这里，老的老，小的小，不是妇女就是儿童，怎么能斗得过三合会？再者，我们是书场子，是要做生意的，不能天天打打杀杀呀。我谢谢您的好意，这件事交给我们自己会解决。哦，怎么解决？昨天，我请律师向警察局递交了一份文书，把整个事情的前因后果讲述了一遍，并说明三合会经常骚扰我们，要求警察局给予保护。你相信警察局？警察也有好有坏啊。那天夜里，那个姓胡的班长是个出名的坏种，可昨天接待我们的夏警官就非常和气，并且答应了我们的要求，只要三合会来书场闹事，就随时派警察提供保护。你太天真了，云队长，那您的意思是？雷老板，现在国民党政府已经是烂到根子了，不仅仅是警察与黑帮沆瀣一气，而是整个警察局都充当了黑帮的爪牙。就拿袁文才和三合会来说，如果没有警察局和国民党特务的保护，他们怎么能够如此嚣张？道理我都明白，可眼下只能相信他们。好在警察局已经答应，随时为我们提供保护。一切用事实说话吧。哦，这个是我现在的电话号码，如果需要，打电话找我。谢谢你，云队长，您永远是我们的朋友，
我们天烟楼随时欢迎您。我已经让二奎订好了邓英楼，中午我陪您喝2杯吧。好，谢谢你。但是我们还有事，现在就得告辞了。现在就要走？啊。哎呀，云队长，好不容易来了，吃完饭再走嘛，到哪儿也得吃饭呢。对啊，对呀，吃个饭再走吧。吃饭吧。真得有事，我们告辞了。好了，不用客气，以后啊，咱们吃饭的机会多的是啊。那好吧，我送送你们。好，小宝，咱们去送送。别送了，大家都回去吧。连顿饭都没来得及吃，我这心里实在是过意不去。是啊，吃完饭再走吧。吃个饭再走吧。总有机会的。你一定要常来呀。啊，我会的，快回吧。云队长再见。再见，云队长。雪琴姐，咱们回去吧，别再看啦。你个死丫头！走吧。走走走，回去。这么看来，天焰楼所处的地段果然是绝佳的，完全符合你们的要求。只是不知道梅雪琴是不是能配合你们的行动。梅雪琴把天焰楼看得比命根子还重，恐怕很难配合我们。其实，这并不是我担心的问题。哦，我虽然并不了解梅雪琴的为人，但通过这次事情，我能够清晰地感到，要她配合我们行动是不成问题的。你这么自信？我倒觉得梅雪琴似乎很欣赏你。应该说感激比较准确，所以我说有办法让她配合我们。那你还在担心什么？我担心的是，她根本无法保护自己的家。三合会？相信我，以袁文才的凶狠歹毒，一定会想方设法干掉他们，将梅雪琴和天焰楼抢到手。我担心这座书场根本等不到总攻的炮声响起，就会落入三合会手中。你是说他们会杀人？你们总认为杀人是最难以接受的，其实在这个世上有很多种结果，比杀人更令人感到恐怖。什么意思？尽量发挥自己的想象吧。你的意思是，他们会采用更残忍的手段？可悲的是，在这法律形同虚设的年代，梅雪琴居然还对警察局抱有幻想，实在令我为她和天焰楼的命运感到担忧啊！你是不是有些危言耸听啊？还是那句话，一切用事实说话吧。师座，总参谋部今日发来电文，念。目前敌之主力尚无向平津运动之迹象，只有小股部队流窜于北大房和咸水沽之间，我金汤防守固若金汤。完了。是。总参谋部这些人天天念喜歌，什么固若金汤，就知道吹牛皮说大话。去吧。是。小姐。爸爸。琳娜。爸爸。怎么今天这么空闲，跑到爸爸书房来了？爸爸，我有一件事情想跟你谈一谈。啊？什么事？想说什么？说吧。爸爸，不知道您感觉到没有，文朗和黄云龙对袁队长总是有些不怀好意。哦。上次家宴书房警报故障，他们就诬陷袁队长潜入书房，企图盗取城防公示图。这个我知道。他对我说，云队长很有可能是共军的谍报人员。前2天他们又诬陷袁队长和高队副潜入陆军医院，企图刺杀一位少校。他们深夜带领10几名特务闯到咱们家，要逮捕小分队的弟兄们。有这种事情？其实袁队长和高队副是去了北马路的书场子听大鼓去了。他们2个人忙活了一晚上，
最后灰溜溜的回去了。哼，竟然闹到我头上来了，简直是岂有此理！我看这个黄云龙是要翻天呀！恐怕不单单是黄云龙的问题。哦，我通过观察发现，出事以后，冯文朗虽然总是抹稀泥说好话，但真正的幕后指使其实就是他。我实在是不明白，他究竟对云队长有什么深仇大恨？为什么一定要置之死地而后快？这个文朗越来越像他爹了，阴质狠毒，富于心计。以前我真的没看出来，他竟然这么阴险。我只是觉得他唯唯诺诺、胆小怕事。现在看来，这些只不过是表象而已。真正的冯文朗是藏在内心里的。爸爸，有句话说，不怕贼偷，就怕贼惦记。光是一个黄云龙也就罢了，可冯文朗是冯伟仇的儿子，有他爹给他撑腰，云队长和小分队的弟兄们，早晚有一天会死在他们手里的。这样吧，改天我去见冯伟仇，跟他打个招呼，让文朗和黄云龙不要再找云队长的麻烦。除此之外，我还想让云队长和小分队的弟兄们搬到其他地方去住。哦，为什么？这里不是很安全吗？在我眼皮底下，他们敢怎么样？住在这里，表面看很安全，其实目标太大。我想让他们搬到一个不引人注意的地方。可是我正准备将云建明编入我的卫队，这时候离开。爸爸，还有一件事，云队长想托我跟您谈谈。什么事？他，吞吞吐吐的，有话就说嘛。他说打了那么多年仗，不想当兵了，想在天津找个正经职业，做点买卖，养活弟兄们。哦，他是这么想的。本来我怕您会生气，想让奶奶跟您说的，可是既然今天说起来了，说就说了吧。能够理解，谁愿意当炮灰呢？明知守不住还要守，明知打不过还要打，这也正是我的悲哀呀。爸爸。啊，好了，这件事我知道了，你告诉云建明，就说我同意了。爸爸，你太好了。我在金刚桥附近还有座洋楼，是民国23年，我任天津国民军副司令时，顾长官送给我的。中间装潢过2次，可一直没有用过。琳娜，你应该知道吧？我当然知道。我看就让云建明和小分队搬到那儿吧。真的？爸爸，你是世界上最好的爸爸。好了好了，琳娜，我发现你对云建明好得很呐。是啊。琳娜，不管文朗有什么不对的地方，但他好歹是你的未婚夫，又对你言听计从，你可不要做出什么对不起他的事情啊。爸爸，我还想跟您说说我和文朗的事情。你和文朗怎么了？我要说出来，您可不许生气啊。你说吧。我不想和冯文朗成婚。啊？你说什么？我不想和冯文朗结婚，我根本就不爱他，我跟他在一起不会有幸福的。混账话！婚姻大事怎么能够如此而起？爸爸，您听我说，这次东北之行，我和文朗的距离越来越大，无论是从思想还是行为，几乎都是格格不入。他这个人自私虚伪，多疑阴险，这是我在之前的相处中从来没有体会到的。可是，一旦遇到危险，却全都暴露出来了。如果说从前对冯文朗还有一丝好感，现在就只剩下鄙视。如果硬要把我们拉在一起，那只会变成悲剧。你不要再说了，这段婚姻是我与冯伯伯早就定下的，不能更改。不管你爱冯文朗也好，不爱也罢，婚姻就是婚姻，绝不能变。爸爸，我求您为我想一想，你难道愿意女儿嫁给一个自己不爱的人，嫁给一个伪君子？你难道忍心让自己的女儿痛苦一辈子吗？你简直是强词夺理！我知道你是爱上了那个云建明，才要和文朗取消婚约。没错，我是喜欢云建明。他勇敢坚强，沉着镇定，在关键时刻，是他保护了我和奶奶，
是他救了我们的命。我跟他在一起，我觉得从没有过的信任，从没有过的亲近。云建明救了你的命，这是不假，我也很感激他。可是你们两个是不可能有结果的。他不过是一个小小的少校，而你是将军的女儿。将军的女儿有什么了不起？如果没有这个小小的少校，将军的女儿早就死在辽西走廊了。混账！你难道不懂吗？你的婚姻不仅仅属于你自己，它属于党国，属于军队。我当然知道这一点，这就是我的婚姻会变成悲剧的原因。因为不是爱而成就的，而是蒋介石和冯伟筹拉拢和控制你的砝码。你给我住嘴！我绝不会变成你们的木偶，我更不会用自己一生的幸福去做这种无耻的交易。爸爸，你好好睁开眼睛看看吧。现在的天津就是汪洋大海中的一条小船，10几万守军想要守住一个200万人口的大城市，简直就是天方夜谭。看看天津市民恐慌的样子，卖房子卖地，举家外逃，你难道还要执迷不悟，甘当炮灰吗？冯伟筹为什么要拉拢你？为什么要控制你？还不是要在关键时刻让你替他卖命？说句实话，你叶洪开就是蒋介石、陈长捷和冯伟筹的替死鬼。你这个不孝之女，你给我滚！给我滚！爸爸，你打我！你打我！你散布反战言论，动摇军心，我不但要打你，我还要枪毙你！我枪毙你！混账！混账！真是混账！你等着，我要枪毙你！洪开呀，洪开，怎么了？娘，要枪毙谁呀？林娜。什么？好家伙，你这师长当的，枪毙人都枪毙到自己闺女头上了。哎呀，娘，他说要和文朗取消婚约，还说了很多共党的宣传言论。怎么？他不想跟文朗成婚？他对我说，爱上了云队长，这简直是……我早就看出来了，洪开呀，林娜虽然任性，但是好坏还是分得出来的。他讲的话也未必没有道理。说到这段婚姻，恐怕冯伟筹就未必安着好心。如果他真拿林娜当做自己的儿媳妇，拿你当成好兄弟，为什么要调你去守卫天津外围？刚刚我还说过，假的就是假的，永远也真不了。你就是个冒牌货，我才是云建明。哼，真的需要用假冒的文件来证明吗？啊，你说，有什么能够证明你是云建明？除了这个和你一样的冒牌货，还有什么啊？你是特勤处的军需官啊？你是吗？你是我的老朋友，经常和我一起聊天喝酒，我怎么不认识你？你是谁？是谁？我与你无冤无仇，为什么要陷害我？为什么？得罪过你吗？杀过你父亲，烧过你的房子，为什么要陷害我？为什么？别开枪！不是我要陷害你，是黄处长，是黄处长让我来的。我是个戏子，在电影片场跑龙套的，是黄处长找到我，让我假扮新六军特勤处的军需官，假装认识这位老总。这个骗子！谁让你假扮军需官啊？明明是你自己对我说你认识云建明，曾经担任过新六军特勤处的军需官。你这个混蛋！是你！
说到这段婚姻，恐怕冯伟筹就未必安着好心。如果他真拿琳娜当做自己的儿媳妇，拿你当成好兄弟，为什么要调你去守卫天津外围？所有人都知道，只要林彪大军一到，外围阵地首当其冲，是变数最大，也是最危险的。从这点不难看出，结婚也不过是一步棋，是一步稳住你，让你替他们卖命的棋。娘，您就别说了，您以为我就不明白吗？再说说文朗吧，本来我很喜欢这孩子，觉得他温文尔雅，有礼貌，懂规矩。可共同经历了危险患难之后，对他的印象却是大有改变。这孩子与他父亲几乎是如出一辙，恩将仇报，阴险狡诈，阳奉阴违。娘，您对冯文朗的评价与琳娜几乎完全相同。洪开，我知道你心里什么都明白，什么都清楚。现在可是到了该为自己打算的时候了。好了，我去看看琳娜啊。好。琳娜，行了行了，别哭了。哎呦，别哭啊！哎，其实啊，你爸爸心里什么都明白。你以为他不知道冯伟筹是什么人？你以为他不知道这桩婚姻是为了什么？那他为什么还要我嫁给冯文朗？世界上的事情没有非是即否那么简单。作为女儿，你应该懂得父亲的难处和苦衷，不该在人前大吵大闹的，于事无补，更会令他对你感到失望。其实开始也没说到这些，只是话赶话。我就是觉得他被人当玩偶一样摆布设计，自己却还不知，张嘴闭嘴的效忠党国，真是太迂腐了。我知道，开始一定是为了云建明，对不对？我早就看出来了，你喜欢云队长，但毕竟是门不当户不对，这种事情要慢慢来，不能操之过急。我知道，奶奶，今天是我的话说的有些过分了。好了，你爸爸需要时间，给他点时间啊。喂。哦，找孙副官。哦。孙副官。孙副官。喂，他不在这儿。什么？小配电房。哦，好，你等等，我去看看。
孙副官，孙副官。孙副官，孙副官，是云队长，你怎么知道我在这儿？警卫室打电话找你，我说你不在，他们说你在这儿。哦，是这样，我说呢。你这一个人躲在小屋子里，神神秘秘的干什么？嗨，我能干什么？检查公馆里的电路呗。哦，快去吧，电话等着你。多谢云队长。云队长，请。啊，兄弟啊，咱们在辽西走廊出生入死、枪林弹雨的滚了几十天，这回到了天津，一直也没时间聚聚。谁说不是啊？云队长，看看什么时候有空，兄弟做东，咱们喝几杯。哎，兄弟啊，哪能让你请客呢？我昨天啊还在跟高进说，这2天约上你，找个书场听听书，喝口酒，弟兄们好好聊聊。好，请。那就太好了。兄弟求之不得啊！说句实话，我对老兄佩服的真是五体投地啊！不敢不敢，都是自己兄弟，这话就见外了啊！快接电话吧。啊，那咱们就说好了。啊，一言为定。好。喂，啊，是我。意料之外。哎呀，你可回来了！我仔细观察过了。办公室警报是单一条线路，只有孙副官知道。是的，我已经看到了。什么？你看到了？在哪儿啊？就在1层左侧走廊尽头的小配电房内。哎，你怎么知道的？我亲眼看到孙副官打开了配电柜，中央的闸道下面写着办公室警报线路。啊，真的？太好了！嘘，喊什么你？这就是配电房和配电柜的钥匙，我从孙副官的身上取来的。嘿，真有你的啊！立刻取块肥皂来，按下钥匙钮，我马上将钥匙还回去。时间长了他会发现。进来。丽娜，怎么了？我有几句话想跟你说。哦，那我出去转转，你们聊啊。我就在门口，有事叫我啊。师座，怎么了？冯副司令官来了。还有冯参议、侦缉处处长黄云龙。现在哪里？就在门外。哦，快前进。是。请。伟超兄，快兄来的唐突，还请莫怪呀。哎，哪里？今日造访是无事不登三宝殿呢。哦。我和爸爸谈过了。谈什么？我把你的想法告诉了他。他怎么说？他说能理解，也同意你离开军队。哦，这就好。爸爸在金刚桥附近有一座洋楼，过几天你们就搬到那儿去住。我们恐怕还得收拾收拾。我知道那座洋楼很长时间没人住了，也需要收拾收拾，不是1天2天的事情。哦，那就好，只是给你添麻烦了。还有别的事儿吗？我和爸爸吵了起来，他打了我。什么？师座打了你？自从妈妈去世以后，他从来没打过我。叶师长，
并不是一个不讲道理的人。你倒是他的知己。我能问问为什么吗？我告诉他，我要和冯文朗退婚，我真正爱的人是你。你是这样说的？你好像很吃惊。应该说，震惊才对。可这些话我早就对你说过。可我没有想到，你竟然会对你父亲说，难怪他会打你。你真是不知好歹！我是为了你好，你还这样说。琳娜，上次我就和你讲过，我只是个当兵的，怎么能配得上你这个将军的女儿？而且在这乱世当中，人命如草，天津是肯定守不住的。你们有权有势的坐飞机跑了，我们这些人的命运会怎么样？说不定什么时候一颗炮弹过来就被炸上天了。不许胡说！不是我胡说，当官的最讲究门当户对。你爹怎么可能把女儿嫁给我这样一个大头兵呢？我才不管！从现在开始，你走到哪儿，我就跟你到哪儿。可什么？反正我今天已经和爸爸翻了脸，我坚决不会嫁给冯文朗。蒋介石、冯伟筹硬要撮合我们两个在一起，你以为是安了什么好心啊？就是为了让爸爸甘心为他们当替死鬼。真想不到叶师长这么大的人物，也会遇到这种事情。可笑爸爸张口党国，闭口效忠，明知道出卖自己的女儿仍然逃脱不了当炮灰的命运，却还是不敢起来反抗，简直是愚妇之极。琳娜，其实叶师长早该替自己想条后路了。谁说不是啊？我和奶奶劝了他好几次了，可他还是无动于衷。好了，不说他了，反正我是跟定你了，你想甩也甩不掉。哎，琳娜，你听我说。进来。孙副官，怎么了？云队长，师座请你立刻到客厅去。哦，我马上去。哎，老袁，这么着急叫云队长有什么事儿？不知道，来了一帮人，有冯副司令、冯参议，还有黄处长，都在客厅等着呢。夜猫子进宅准没好事儿。小姐，还是先走吧。请。总座，师座。云队长，你是新六军特勤处特训科科长，我没有说错吧？没有，长官。伟超兄，好，非常好，文朗。长官，叶叔叔，诸位，据我所知，这位才是真正的第六军特勤处特训科科长云建明少校。哦，为什么？你凭什么这么肯定？这样的把戏不是第一次，甚至不是第二次了吧？琳娜，你被站在你身边的那个共党谍报迷惑了。今天我们有足够的人证物证，有确凿的证据，能够揭穿他的身份。这样的话，我也不止听了一次，甚至也不止第二次了。每次都是信誓旦旦、诅咒发誓，可每次都是灰溜溜的收场。我真不明白你是哪来的信心啊！琳娜，你少说两句。云队长，你有什么要说的？有琳娜小姐的话说，
这样的事情，卑职经历了不止1次，甚至不是2次、3次。卑职已无话可说，只能告诉师座，站在对面的这个所谓的云建明，其实是共军特务营营长燕双鹰。贼喊捉贼，燕双鹰，你才是这个名字的真正主人。哼，色厉内荏，空言恫吓，这是对你最好的形容。云建明少校，不要与他做无谓的口舌之争，将你经历的事情一五一十述说一遍。是，二位长官，事情发生在11月4日，我正在沈阳奉命执行任务，突然接到廖长官密电，命我率领手下小分队前往丰城，保护叶师长的高堂及令案。然而我们还没有出发，沈阳便被共军攻占。我率领部下死守四方街的一座小楼，却遭到共军特务营的猛烈攻击。为首的就是站在师座身旁的这个假云建明，他的真名叫做燕双鹰。哼。这样的谎话已经重复很多遍了，你们认为还有意义吗？请你让云少校把话说完。当然，说谎者总要把故事讲完的。请吧，云少校。燕双鹰及其部下骁勇善战，将我的部下全部歼灭，最终卑职也落在他的手中。他们缴获了廖长官的密电及卑职的军官证，得知了这次秘密任务，于是化妆成卑职，潜入丰城，救出老夫人和小姐，目的就是为了打入叶师长身边，获取情报，为共军进攻天津做准备。哼，用心险恶呀！既然你被共军俘虏，又是怎么来到天津的？卑职杀掉看守，趁夜逃出纵队司令部。云队长，你还有什么要说的？叶叔叔，他不是云队长。这一点不需要你提醒。对我来说，他就是云建明。他救了我的母亲和女儿，除非你们有真凭实据戳穿他的身份，否则，希望你们尊重我们叶家的救命恩人。是。云队长，有什么话你可以尽管说出来。师座，对这种无耻的陷害，我已经习以为常。崇明轮上，冯参议与这位所谓的云建明定下诡计，将我骗到仓库，逼迫我承认自己是共党谍报。可他们失败。在叶公馆的家宴上，冯参议和黄处长又指责我潜入师座的办公室，盗取机密文件。然而，林娜小姐证明，在警铃响起时，我们在一起说话。这次陷害又以失败告终。2天前，冯参议和黄处长深夜闯入公馆，硬说我和对付高进潜入陆军医院，企图刺杀这位所谓的云建明。但经过多方调查，在那天夜里，我与高进在金刚桥附近的书场听书，并与当地的流氓发生冲突，被抓进了警察局。他们又一次搬起石头砸了自己的脚。今天这是第4次。是这样的吗？是，但是我们……好了，能告诉我你为什么几次3番怀疑云队长是共军谍报吗？因为此人的出现和行动非常的不合理。当时共军已将丰城团团包围，他们是怎么潜入进来的？而且，他们的行动风格与国军完全不同。哦，怎么不同？这支小分队军纪严明，战斗力极强，根本不是国军能够相比的。哼，说得好，魏仇兄，文朗真是有见地，不愧是你的好儿子。混账话！怎么国军就不能军纪严明、战斗力强？简直是岂有此理！我并不是这个意思，只是强词夺理、信口开河。林娜，我不是这个意思，我只是觉得他们与普通国军不同。他们本来就不是普通国军，而是新6军的特种战部队。是。说我率部潜入被共军包围的丰城，卑职倒想多说几句。当时共军的总攻已经开始，卑职率部赶到，
发现城北的进攻兵力薄弱，于是率弟兄们攀城而入。这本不是什么困难的事情，对于精于非常规作战的部队来说，应该是轻而易举。而且我清楚地记得，当我们出现在被围困的小楼之内时，冯参议的表情激动、喜悦、热切，就是没有怀疑。如果当时冯参议怀疑我的身份，大可不必随我出城。你说呢？冯参议的人品真是出众啊，不择手段地陷害自己的救命恩人，哼，真是大义灭亲，恩将仇报。而且我还想问一问冯参议，是丰城的形势严峻，还是崇明沦上的形势严峻？作为国军的少将参议，西点军校毕业生，至少在这一点上，应该能够做出准确的判断吧？当然是轮船上。我凭着一个人的能力，我是照样救出了你们全歼劫船的日本鬼子，救了52军1000多名国军，救了全船的所有人。那个时候，冯参议没有觉得有什么不合理吗？没有。那为什么在丰城救了你们，你会觉得不合理呢？不，别有用心才是真正的原因吧。如果我是共党谍报，日本鬼子劫船的时候，我完全可以放弃你们不顾，夺走救生艇，离开轮船，这样你们一定会死无葬身之地。我说的对吗？我为什么要救你？为什么要救船上的1000多名国军兄弟？这是共党谍报干的事情。对，这些都是我们亲眼所见。云队长绝不会是共党谍报。有个问题，我想问一问这位所谓的云少校。什么事？按照特勤处的保密条例，接到长官密电后，明确任务立刻销毁。你为什么留着密电，让共军缴获呢？当时战斗激烈，我没有时间销毁密电。销毁密电需要很长时间吗？啊，10秒、20秒、1分钟够了吗？你强词夺理！哼，你是满口胡言。说什么共军缴获了你的密电，简直是一派胡言。我在沈阳截获廖长官密电后，第一时间便将密电销毁。你说自己杀死守卫，逃出共军的纵队司令部，谁能证明？众所周知，共军的司令部守卫极其严密，你怎么能够轻易逃出来？如果你真的能够轻易逃出来，还会被共军俘虏吗？我是被你打败的，不是普通的共军。有一点你说的不错，打败你的的确是我，但另外一点才是最重要的，你就是共军，因此根本不存在什么逃出纵队司令部。你燕双鹰就是共军派来的卧底。你胡说！你血口喷人，姓燕的巧舌如簧，强词夺理。但今天证据确凿，就算你舌灿莲花，也难逃公道。哼，是吗？没有人能够舌灿莲花，假的就是假的，永远真不了。别的卑职什么都不想说了，只是希望这次冯参议和黄处长能够拿出真凭实据，否则卑职心中不服，希望师座给卑职做主。文朗、黄处长，你们2位听到了吗？是。放心吧，这次一定会让你如愿以偿。有请张天华中校。长官。张副处长，自我介绍一下吧。是。总座、师座，卑职张天华，曾任新六军特勤处军需官。新六军番号取消后，进入57军，现任天津警备区稽查处副处长。还有一点，张副处长没有说出来，他是云建明的老朋友，2人在特勤处共事多年，是莫逆之交，因此他可以证明谁才是真正的云建明。好极了，张副处长，你说说这2位谁才是真的云建明啊？是长官。
卑职只知道这位是云建明，至于那位，卑职不认识。你证明他是云建明，可谁能证明你的身份呢？我。这个是我从军中档案库调出的张天华中校的档案，请2位长官过目。师座，这份档案不会有假吧？这是机要处封存，带着机要处的公章，不会有假。好好看看吧，你死到临头了。哼，真的假不了，假的真不了。哼，说得对极了，这句话正好用在你身上。鹿死谁手还不知道呢。怎么样，看清楚了吗？这位张天华中校曾任新六军特勤处军需官，既是云建明少校的同事，也是他的好朋友。而你，则是个冒牌货，是共产党派来的谍报员。来人！处长，把这个共党谍报给我抓起来！是。处长。别动！你们要干什么？要造反吗？我看你们谁敢动！反了！彭开兄，快叫卫队进来抓捕共党谍报！谁是共党谍报？当然是他们。可他们并没有承认自己是共党谍报。可事实已经证明，他就是共军的侦察员，铁证如山。彭开兄怎么还执迷不悟？魏朝兄，张天华是新六军特勤处的军需官，从这份档案来看，应该不假。可谁能证明他与云建明是朋友？这，回师座的话，云建明是民国29年编入暂22师，就是后来的新六军任训练官。卑职是新六军组建后，也就是民国33年编入的。我们同在特勤处，他在特训科，卑职在军需科。是的，长官，我和天华是老朋友，经常在一起喝酒聊天。洪开兄，虽然无法证实张天华是云建明的朋友，但张天华是新六军特勤处，这是真的吧？他认识的云建明才是真的云建明，这难道还有错吗？怎么样？还有什么可说的？你就是把脑袋扎进档案里面，也找不出可以救你命的东西了。这次你完了。燕双鹰，叫你的人放下武器，束手就擒，否则别怪我不客气了。动手！是。住手！别动！属王的，你相不相信？1秒钟之内把你们打成筛子，大不了同归于尽。洪开兄，希望你以党国利益为重，不要再计较一些小恩小惠，立刻逮捕这些共军的侦察员。爸爸，云队长救过我和奶奶的命，我们不能恩将仇报。洪开兄，藏匿共党谍报就是通敌，即使我不计较，军统会放过你吗？陈长官会放过你吗？焦总会放过你吗？总裁会放过你吗？你要考虑清楚。云队长，命令你的部下放下武器。爸爸，放下武器。
你们这是干什么？啊！放下武器！可他们，你们要造反吗？放下武器！放下武器！抓起来！是。等等，师座，我能说两句吗？你还有什么可说的？你就是共产党的侦察人。你算什么东西？一个小小的侦缉处长也敢在这里指手画脚，给我闭上你的臭嘴，否则立刻枪毙你！师座息怒，师座息怒。你说吧。师座，我说这个张天华，我怎么一点印象也没有？我真的很佩服冯参议和黄处长，连机要处的档案都敢伪造。你说什么？凭空捏造一个张天华出来陷害卑职，而且竟然动用了冯副司令官，这种栽赃陷害的手段实在令人发指。姓叶的，你胡说八道！这份档案是从机要处拿到的，千真万确，怎么可能有假？好，大家请看，这页档案的抬头写着民国12年记录。民国12年就是1924年，当时书写档案全部使用黑色墨汁儿，而我手中的这些档案，则全部用毛笔蘸着蓝色的钢笔水写成的。啊，师座，请您过目。不错，这是蓝色钢笔水写成的。民国12年，军队中根本不可能配发钢笔水，更不可能使用蓝色钢笔水记录档案。师座说的一点不错，而且如果能够用蓝色钢笔水，为什么不用钢笔记录，而要多此一举的用毛笔蘸着钢笔水记录？这份档案是假的。假的？机要处的档案也能作假？这奶奶的，这还有天理吗？姓燕的，你这是扰乱视听！机要处的档案也能够作假吗？不承认没关系，我想这应该是很容易检验的。那么，冯参议和黄处长为什么要使用钢笔水而不使用墨汁呢？那是因为时间紧急，墨汁干得很慢，而且味道刺鼻。要是味道消失，最少要几个月甚至几年的时间。试想，一份1924年的档案，距今已有26年，怎么可能还存有墨汁的味道？于是他们使用钢笔水，钢笔水干得快又没有味道，这就是整个事情的真相。师座，请您立刻派人前往机要处检验调查，真假立判。你把档案交给我，让李秘书亲自拿到机要处查一下就清楚了。李秘书，在。师座，拿着这份档案到机要处找严处长，就说我要查一查这份档案是真是假。如果真的造假，我就要上报剿组，严查此事。放造机要档案是要掉脑袋的。去吧。是。李秘书，等一等。长官有什么吩咐？洪开兄，且慢且慢。怎么，魏仇兄还有什么话要说？先不忙检验，还是让他们把话说清楚。也许是误会，贸然惊动剿总就难以收场了。哼，误会，我看不像吧。云队长，误会，这一切都是误会。爹，我是黄处长他。爹，别叫我爹，没有你这样不争气的儿子。哼，你们不是说证据确凿吗？不是说云队长就是共党谍报吗？现在是怎么回事？是他说云队长是共党谍报，自己才是真的云建明。他说什么你就相信吗？你是3岁的小孩子吗？我，来人，
有。立刻逮捕这个居心叵测、挑拨离间的骗子，把他押回侦缉处严刑审讯。是。司令。啊，还不动手？是。把这个骗子的尸体给我扔出去。是。今后再敢找云队长的麻烦，我饶不了你们。啊，是。是。还不快滚！是啊，是。云队长，别往心里去啊！总座言重。洪开兄，实在不好意思，是我太轻信他们了。啊，我还有个会，先走一步了。洪开兄，告辞。不送。洪开兄，留步。师座，谢谢你。该道歉的是我，真没想到冯氏父子和黄云龙竟然如此卑鄙。早在意料之中。琳娜小姐说过，他们是不会放过我们的。